broadcast 是予无讲真正济人会去听到个啦。
哦，因为每晚的用的是闽南福建话去解释这个百里经的意思嘛，所以人会知讲啊，大地人规个马来西亚，包括其他国家的人呢，哦，伊人对咱的这个闽南的福建话呢，较无阿咪会听到啦，会了解啦，所以咱就尽量跟他分享今日这个今日曼迪所解释这个百里经的意思呢。是咱家己的这个 Facebook 啦，所以咱的分享是会到家手有个人啊，有这个机缘了解到巴利经的意思啦。所以咱的分享是真正重要本啦。所以我人本会乎我人家己这个好的这个业，咱会感觉啊会增加伊的分数啦。所以分享是一种的好事啦。所以咱也袂等其他会友又来，咱伫等着其他会友又来点声，咱也淡薄点声去分享到咱家己的 Facebook 啊。各位朋友啊，把路咱就把路加一个清净的心啊，咱来 start 咱的今日的节目啦。所以今日的节目咱 start 的点啥呢？我人是念这个定力三宝的经声啊。到尾呢，我人就念这个三规五戒。为了后，咱来念这个对三宝忏悔的经啦。所以白露呢，我人白白啊，加一个清净的心啊，咱来白白念嘛。阿拉汉萨玛三菩提，巴嘎瓦菩提，巴嘎瓦当阿毗瓦帝咪。我今起手礼敬佛世尊，远离尘垢的阿罗汉，正等正觉者，世上最尊贵的圣者，顶礼几拜。萨迦多巴伽瓦达达摩达玛那玛萨阿弥，法为世尊所善说，我今起手礼达摩，顶礼几拜。苏巴迪巴诺巴伽瓦多萨瓦伽桑诃桑伽那玛弥，圣且为善行已到的世尊之声闻声众，我今起手礼圣且，顶礼几拜。那摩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那摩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那摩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布达萨，布达萨拉南格查米，达曼萨拉南格查米。三康萨拉南格查米，努迪扬比布唐萨拉南格查米，努迪扬比达曼萨拉南格查米，努迪扬比三康萨拉南格查米，达迪扬比布唐萨拉南格查米。达迪扬比达曼萨拉南格查米，达迪扬比三康萨拉南格查米，巴那提巴达维拉曼尼悉卡巴达萨玛迪亚米，阿迪那达那维拉曼尼悉卡巴达萨玛迪亚米。嘎咪苏咪查扎拉比拉曼尼西卡巴丹萨玛迪亚咪
Musavata Viramani Sikapadan Samadhyami Surami Raja Majapamadatana Viramani Sikapadan Samadhyami Imani Pancha Sikapadani Samadhyami Imani Pancha Sikapadani Samadhyami Imani Pancha Sikapadani Samadhyami Siddhena Sugatin Yanti Siddhena Bhogasampada Siddhena Nibbutin Yanti Tasma Sila Visodaye因戒得生善戒，因戒得获财富，因戒得大涅槃，故因此境界。萨度萨度萨度。阿罗来呢，让来白白加这个虔诚的心来对三宝忏悔。伽耶那瓦扎耶吉帝那。Pamadena maya katang acayang kamame bante buri panya tata gata 对佛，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欲之所生。一切我今佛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你这点了几拜？伽耶那瓦扎耶吉帝那。Pamadena maya katan acayang kamame dhamma sanditika akarika 对于法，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欲之所生，一切我今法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等你几拜。伽耶那瓦扎耶吉帝那。Pamadena maya katang acayang kamame sangka Subhadipana hanodara 对于生前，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欲之所生，一切我今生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顶礼几拜。啊，如来呢，让来白白来对这里，来白白念这里三宝功德经啊，唱这里泰国十方三宝的波比经啊。啊，让来白白念。Iti piso bhagava arahan sama sambuddho vicca carana sampanno sugato lokavito annotaro purisa dhamma sarati satati va manusanam buddho bhagavati如来是一位尊贵的圣子，阿罗汉，正等正觉者，明行记住，善事世间解，无善事调御丈夫，天人师佛世尊。不但即为但亚万里巴南沙的南给沙弥，我誓愿生生世世归佛，照体证涅槃。那提弥沙的南含羊。Buddho me saranam varam Etena sacca vajena Hoto me jaya mangalam 以我并无其他归处，佛陀是我至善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令我得到幸福与安乐。Swakato Bhagavata Dhammo Sanditiko Akariko Ehipasiko Opanayiko Pachatang Vedita Po Vinyohiti
是遵守上说的法，现前可见无过失的，请来自看他引导向内观，为每个知者皆能正知的。达曼耶维丹亚万里巴南萨拉南格沙弥，我誓愿生生世世归法，直到体证涅槃。那提弥萨拉南含扬，达摩弥萨拉南瓦当，阿帝那萨迦瓦杰那诃多弥扎亚曼嘎兰。以我并无其他归处，法是我至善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已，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苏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善可呼苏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善可娘呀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善可萨米吉巴迪巴诺巴嘎瓦多萨瓦嘎善可亚迪达扎达里布里沙尤嘎尼阿塔布里沙布嘎拉耶萨巴嘎瓦多萨瓦嘎善可哈胡内哟巴胡内哟达基内哟安加里嘎拉尼哟哈诺达当布尼亚克当罗嘎萨迪。世尊的声闻圣众是善行以道，真正行道，真理行道，以及正当行道的几十双八倍的世尊之声闻圣众，是可供养者，可供奉者，可施予者，可贺长者，为世间无上的福田。三堪耶维丹亚瓦迪巴南萨拉南格查弥，我誓愿生生世世归生，直到体证涅槃。那提弥萨拉南含扬，三可弥萨拉南瓦当，阿帝那萨迦瓦杰那诃多弥扎亚曼嘎兰。以我并无其他归处，僧伽是我至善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已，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Parabhava Prabhadagunam Parabhava Pradametam Parabhava Prasankana Dukarukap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ngSa pa la pang pa van tu mi ra kan tu su ra kan tu agani rasami prabhadagunang agani rasami pradametang agani rasami prasangkhanang dukaru kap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サバグロサバパイサバグロサネジャンライビワンチャイエサパタナサパラパンパワンドミグラカントスラカントダシンラサミンプラブダグナンダシンラサミンプラダメタンDa sin rasami prasangka nang dukaru kapayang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ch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n sabalapangPavandu mi rakantu surakantu Horadigrasami prabhadagunang Horadigrasami pradametang Horadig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kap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hagro sabhapai sabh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hatanan sabhalapang Pavandu mihrakantu surakantu Pajin rasami prabhadagunam Pajin rasami pradamitam Pajin rasami prasankhanam Dukaru kabayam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hatanan sabhalapan Pavandu mihrakantu surakantu Pajarasami prabhadagunam Pajarasami pradamitam Pajarasami prasankhanam Dukaru kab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n sabalapan pavandu mihrakantu surakantu Udong rasami prabhadagunam Udong rasami pradamitam Udong rasami prasankhanam Dukaru kabayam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m Sapalapang pavandu mihrakantu surakantu Isang rasami prabhadagunang Isang rasami pradamitang Isang rasami prasankhanang Dukaru kabayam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n sabalapang Pavandu mihrakantu surakantu Padavi rasami prabhadagunam Padavi rasami pradamitam Padavi rasami prasankhanam Dukaru kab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hatanan sabhalapan Pavandu mihrakantu surakantu Akarasami prabhadagunam Akarasami pradamitam Akarasami prasankhanam Dukaru kabayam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m sabalapan Pavandu mihrakantu surakantu 祈愿十方三宝之圣光保佑我完全脱离一切痛苦忧悲苦恼疾病厄运危难以及冤亲债主也保佑我获得一切财富及成就萨度萨度萨度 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阿巴罗尼恰大家呢，分享
live broadcast 记录人家己的这个 FB 的这个main page 咯。所以路人啊，那是分享到路人家己的 Facebook 的 main page 来讲呢，路人会和路人家己的咧朋友亲戚呢，大滴路 Facebook 呢啊有安尼款的语言会听到，把你讲的这个解释啦。所以路去做这个分享的点声，路人本会为路人家己这个好的感觉、好的了去增加伊的分数啦。所以那是安尼款做来讲呢，哦，真正一人会谈到欢喜，按讲身边更加欢喜啦。所以讲三路人，都把路呢，慢点好让大家啊，淡薄的点声去分享啊，里面这里、个，里面这里 live 啊 ，OK。各位好友啊，大家阿弥好啊！所以曼德真诚恳大家讲马沙鲁啊，真正沙鲁人今日也出鲁人的这个点声啊，又来看曼德的这个live broadcast 啊直播咯。所以希望讲曼德这个live broadcast 哦，曼德和大家在是讲希望讲鲁人对鲁人大大意啊，第两那个巴利经的点声哩。所以路人会知路人在念什么啦，因为咱的佛教呢，第一重要是讲我人所听到的加了的经啊，所听到的这个佛的教示啊，我人第一好是爱真正清楚到底是什么意思咯。所以今日我人本会看到到底这个世间哦，真正一人一人有太条念经啊，特别呢真正侪伊人不唔知伫念虾米啦，哦，所等一个live broadcasting 直播内面呢，曼德有讲啦，那是我人干啦，会晓念经啊，特别那是咱唔知伊个意思来讲呢，哦，我人就上加一只或者白话啦，或者鹦鹉啦，哦，会晓念，特别唔知虾米意思啦，所对，那是我人会晓念唔知意思来讲呢，安尼是对咱。无讲真正有哈咪大帮助啦 ，OK？ 所以我人真正有这个佛门尤其是我人有这个南传佛教这个佛门啦。所以咱就爱在讲咱的这个南传佛教这个教示呢，第一重要是用这个巴利话滴写出来啦，写滴册位咯。所以但是到底咱的马来西亚我人若是爱去了解迄个巴利经济的这个教示呢，是无可能的啦。因为巴利这个话来讲呢，是大地马来西亚哦，马来西亚都是全部这所在有人会晓教啦。哦，所以好彩今日大地二十几年前曼德有安尼款的因缘哦，也随曼德这个点声去斯兰加。所以大地斯兰加呢，曼德有帮各间的点声去读这个巴利经啦，巴利的这个话啦。所以各间间曼德会对这个巴利的经的一个意思呢，会了解啦。但是曼德无讲100%，曼德唔是讲真正 expert 啦，明巴利啦。所以 at least
普通上个人所念的这个巴利经的意思呢，哦，曼德崩会在个了啦，所以曼德就把啲最近人的这个马来西亚的这个 FMCO 的点声，哦，大家有点声，了曼德布加减点声夹出来，哦，和大家列去了解啦。所以我人大家呢就爱真正清楚啦，每一个话呢。啊，伫讲个点声呢，伊有无相个讲法个。虽然是讲今日咱去念一个巴利经 ，OK。所以咱伫翻译点声，咱爱去了解伊个这个意思点声呢，伊有加减无相个。尤其是伊个这个 grammar 哦，咱叫做 grammar 啊，这个文法哦，是真正完全是无相个 ，OK。所以尤其是巴利经苍兰等人个。苍兰阿摩的这个 grammar 呢是完全无相的。比如讲啊，像个巴利，像个咱啊，等人还是阿摩啊，爱讲的这个爱讲的话就是讲，我去回暗吃饭 ，OK， 我去回暗吃饭。特别呢，在滴巴利的话内边呢，伊唔是安尼款讲的，伊是安怎讲法呢？伊是讲我。到底去啊？去回暗背食啊？伊个 verb 无？伊个伊个行动，我人做个迄个行动呢，是爱帮滴阿妹个哦。比如讲，我食饭 ，I eat food 啦。啊，无本是讲 I eat food， 当然本是讲我食饭嘛。特别到底巴黎话来讲，伊唔是安尼款讲个，伊是讲我背食啊，伊倒头边个，伊是倒头边行个。你算啊！我人食，我等人吃啊，人塔莫吃人啊！我人去爱去学这个巴黎话呢，是真正坎坷，因为人爱多头边来去了解，人爱去多头边去了解。你算我人，那我人塔等人吃啊，是塔莫吃人啊！哦，我人爱加真正久的点声去 master 这个巴黎话。特别呢，那是对于个印度人来讲啊，印度人啊，还是斯里兰卡人呢？哦，伊人去爱学这个巴利话，真正因为伊人个话个 grammar 参巴利话个 grammar 像个，所以人真正紧学起来咯。哦，你说大抵斯里兰卡，我人会看到真正少个是许个啊出家人啦。哦，伊人细细行，伊人就去佛教堂去读册，了人无读巴利，所以真正侪人，真正侪伊人读出来啊，伊人对这个巴利经个意思真正了解个。你说你看真正侪许个新和力少斯里兰卡个曼迪人啊。伊人还没点声，伊人本来会出来讲经的，因为伊人随时到底咧回家国家，伊人有真正好因缘去读这种的，咱会把你经册的物件嘛，所以人真正用去了解咯。特别对我人呢是较坎坷啦，哦，你说到底马来西亚路，咱完全是找无一个所在，啊，有一个位好，咱去学巴黎经的，哦，所以建议曼德是接用安尼款的好因缘，是尽量曼德的来。我向大家介绍，希望讲路人伫念这个巴利经的点声呢，哦，路人会知讲路人伫念虾米物件咯。OK， 所以路人若是对讲路人把路伫念这个巴利经，哦，意思路真正清楚了解每一句的巴利的话是虾米呢？伊意思路真正了解来讲呢，安尼路就免去念迄个翻译，路免去念唐人啊，还是路免去念阿摩的，路一头去。understand it， 你一头去了解了伊个意思了个，所以你免特别去念 English 啊、翻译啊，还是唐人个翻译咯。上个我人了解伊个意思来讲呢，哦，我人较侪是无去念伊个翻译个，哦，特别因为大弟这边 live daily broadcast， 大弟即直播内边呢，哦，蛮得相信讲真正侪人，伊人无了解，咱伫念个巴利经个意思啥物。你所以问题就爱做翻译咯，哦，去翻译，和大家去念这个唐人嘅咯，了不帮阿摩啦。特别正常来讲呢，咱若是爱一句话翻译出来呢，安尼咱会念出来真怪怪咯，真怪怪咯。你所以咱念翻，咱去看咱唐人嘅翻译，还是咱去看阿摩嘅翻译，伊完全是无相嘅物件咯，清楚不？因为每一个这个 language 哦。每一个语言伊无相个文法，无相个 grammar 意思咯，所以咱袂使一句一句话翻译出来个，
哦，那翻译出来一点像让两个是真怪怪的。OK， 所以到底翻译一点像呢？我人大部分是爱做下面呢，我人是较侪是讲两页艺术出来呢，清楚不？我人也是两页艺术出来呢，我人未使讲一句句话，每一句话安尼款翻译出来了去念，念出来一点像，会真正怪咯，会真正怪咯。所以这边慢点爱好乱，大家真清楚。你所以呢，你看啦，我人去念这个巴利经的点啥，了我人个也等人的话做翻译，了人个有也这个阿摩来做翻译点啥哦。你所以你会看到，有但是伊个意思，伊个命令会几间无相的，会几间无相的。OK， 你所以这个是因为无相的讲法吗？哦，无相的用法嘛，你说我人也等人的翻译艺术出来，还是人也阿摩的翻译出来？我人是阿加好路一个艺术，路人伫念虾米物件呢？清楚不？特别呢，我人希望讲路人大家，那是会头去念巴利经，一头 direct 直接啊去在意艺术，安尼就更加好啦，安尼就真好咯。哦，你说问的上摆讲过。今日大部分啦，大啲真正即国家啦 ，OK？ 我人今日所了解嘅即个佛嘅教示，咱真正啊，把如我人所了解嘅佛教示呢，真正即啦，大部分啦，唔是讲100%啦，大部分呢是虾米呢？我人是通过翻译嘅册去了解呢种，哦，翻译册，上个我人描巴利话嘛，描巴利话，特别有人去做翻译。翻译去等人咯 ，Mandarin 咯，了有的人去翻译去按摩咯，清楚不？特别呢，如果是有，我人那是有去了解一个，有去塔巴里啦，我人会看到迄个翻译出来的这个讲法啊，有加减走去咯，有加减走去咯，有加减无相了咯。你说我人未夹到啊，100%。100%诶，真正巴利经诶，伊个解释，伊个意思咯，清楚无？你说啊，你看，咱个佛家诶解释啦，一慢慢，伊会变质啊，哦，伊会变质，唔知叫啥物啊，福建话，伊个quality啊，伊个quality伊会变咯。本底是都不单是讲安尼款诶物件咯，特别翻译出来点只，伊会变较无相诶意思咯。清楚不？所以今日我能接触到的这个佛家的教示呢，唔是讲真正 pure 咯，唔是讲100%的这个佛陀所讲的物件咯。哦，因为哈密说我会了解呢，哦，我通过我去读加减这个巴利经册的意思，了我去看到这个等人的翻译，了我去看到这个阿摩的翻译，我会看到有走的物件，有加减走去了咯。哦，你说啊，你看啦，那是我人爱去了解这个佛的教示来讲呢，那是我人无真正去研究巴利经的内面的伊个教示来讲呢，哦，我人所了解的佛的教示，唔是讲100%是 pure 的啦，伊会参照咯，因为伊观念无相嘛，我人等人话有无相的观念，巴利话有无相，阿摩有无相的观念无，你说这个本是看我人讲经的人。啊，了解到虾米抗战咯？你所以有代志，咱会看到真正济，如果是有这边听或边听，无相个问题，无相个师傅讲个啊，这个佛的教示点啥？有代志你会看到有加减摩擦哦。诶，两人所讲个物件，有代志会无相哦。啊，这个是因为咱每一个人所了解一个巴利佛的教示的这个意思无相嘛。除了建议我人一头去塔巴利哦，去塔巴利这个话咯，哦，你若是去真正去研究巴利咧，了你家己 direct 咯，一头你会了解巴利经的意思咯，哦，所以建议Monday建议爱参大家讲一下清楚咯，哦，建议我人念巴利经，了我人够念伊等人的翻译，还是你会看到阿嬷的翻译呢？唔是讲100%是准咯，唔是讲100%是准。尤其是讲我人讲到爱夹这个啊佛的教示来当下念经安尼念呢，有但是我人为了爱做好伊念的点啥，
咱啲念是爱可以顺顺，你说话就爱加字啊，有但是爱减字哦，有但是话爱加爱减哦，因为咱爱好往你念每天才可以顺嘛。OK， 你那是有去了解啦，你那是有加减了解讲，即个泰国诶，即个出家人啦，泰国出家人，伊人去念巴利经会点啥呢？哦，伊人本是为了爱去念可以顺会点啥哦，有但是啊。一人巴黎的字啦，一个字一人贴在脑边。你说你去听点声，伊是伊变个脑的字去，特别伊是一个字来，伊是一个字。特别为了爱念的点声，念会真正顺，念个真好听。你说伊巴黎的字一贴个脑边去，你说有但是啊，你那是无去了解，你那是无真正去看伊 original 的这个巴黎警察来讲呢，哦，你根本唔，你会。你会，但是你会收到唔到的假事咯。哦，这个是曼德家己有注意到啦。哦，曼德参照啊，迄、那个啊泰国的曼德人念经的，念经的点只相一部经啦。特别伊人念出来点啥呢？哦，有但是是因为大抵人曼德所了解的这个巴利啊，我人爱念的点只，我人就是一句巴利话，就是人爱念会了。比如阿拉罕，我人就爱念会了的，我人就爱念会了的。安尼，伊个名呢，伊个意思就是大雕饼啊。特别啊，大滴泰国伊人有阵时念这个巴利经一点声，你会看到伊人贴到脑里字去迄种。所以先生是蛮滴有几间 confuse 咯。哦，到尾去看，哦，原来是想个意思个。哦，所以有阵时哦，我人袂使，我人爱了解这佛个道理呢。哦，我人袂使讲啊，真正依靠这个翻译个这个唐人啊，还是按摩啦。啊，特别呢。但是呢，我人那是拿这个按摩啦，那是咱拿按摩来学巴利呢，了伊的命令呢，较弯咯，较弯就巴利的命令啦。哦，因为伊咱唐人的，咱的唐人的 grammar 哦，伊文法有加减真正复杂啦。但是呢，咱的这个按摩的这个 grammar 较弯就这个巴利跟的伊个 grammar 咯。你说有但是我人爱了解。较准的这个佛的教示，这个巴利的意思呢，我人是爱研磨去了解较准淡薄啦。OK， 那像个比如讲啊，顶礼拜曼德有解释讲这个顶礼这个佛，顶礼佛的这个经嘛。哦，如果是一句啊来讲呢，啊，真正用啦。那比如讲阿罗汉啊，萨玛桑布达。三藐三菩提啊，这个就是三藐三菩提咯。所以到底咱的唐人话叫做正等正觉咯，正等正觉者咯。哦，正定正觉者啦。哦，伊意思就是讲，菩提其中一个名啦。了个巴嘎瓦咯，啊，另外一个巴嘎瓦呢，到底咱的唐人话呢，就是叫做佛世尊咯。哦，世尊啦。哦，大抵咱个唐人话翻译出来呢，叫做世尊咯，巴嘎瓦咯。了，Buddha 呢就是佛啦 ，Buddha 就是佛。了，大抵这个巴嘎瓦当呢，大抵咱个唐人话过另外一个命令去哦，变个世上第一尊贵的圣者，世间上第一尊贵的圣者，世上最尊贵的圣者咯。啊，了，你看，曼德侯，你再讲啊，这个巴利经的意思，了，你去看唐人伊的意思，你人是唔是会 feel 到讲，伊真正是无相的意思去了咧？是唔是讲伊的意思走去了吗？因为世上第一尊贵的圣者，大抵巴利话内面无吗？清楚不？大抵巴利话内面无的，特别呢，这句话内面，这个唐人的这个话呢，世间上第一尊贵的圣者，就是巴嘎瓦当啦，就是巴嘎瓦当咯。所以你看伊个命令完全是无想起了吗？清楚不？你说呀，有代志我人，后面说我人两人呢爱改落去呢，爱改我咧移落去呢，因为咱改我咧移落去点啥哦？咱会 feel 到啲念的时啊，较顺咯，较顺淡薄咯。OK， 那比如讲阿罗汉啦，头一个字阿罗汉嘛，哦，了咱两人话就远离尘垢的阿罗汉嘛。OK， 远离尘垢的阿罗汉。特别远离尘垢，就是讲伊离开家了的垃圾，哦，就是讲这个圣人啊，伊离开家了的垃圾，又是叫做阿罗汉咯。特别大地巴利语内面无的啊，
tadi bali ji lai bing bo we tapi ha me so lan lan ti huan e ti liam ti le keng e si lan e ke lo ki le eng ge lan ti liam diam sia lan se hoi liam ga ta su ni jin so bo a le so man de kin ye ai ho lu lan jia qing chou gong lu jia jia liam ti bali keng liam teng lan e diam sia lu e feel to e e wu bo xiang e yi su ji lo o yu ki si lan teng lan e ji a lu huan e chu lai lu u da si lu ge jiang ai ke dam bo lo ki你有大事，爱减淡薄诶，清楚不？啊，所以咧就是生活大家知啦，生活大家知哦，伊会无想诶，伊无想诶物件咯。所以阿贵路人念诶点啥哦？啊，路人就在讲啊，答阿家时候路在讲伊诶意思就是安尼款样。OK， 那比如讲上个第尾一个是阿比瓦地米嘛，阿比瓦地米是定咧嘛？哦，是人诶，人所做诶行为嘛，叫做阿比瓦内米瓦定咧。所以大地等人内面，啊，我能够记一个落去，我今起手，起手呢就是定咧嘛。阿比瓦内米起手就是定咧。特别下面是我爱放一个金落去呢，马路嘛，咱加一个字落去嘛，马路我伫定咧嘛。特别大地巴黎话无呀，哟，你看到巴黎话无吧，马路无啊，哦。做巴黎话是头是讲，我顶咧阿罗汉，即啊即个顶咧啊正顶正觉者，了啊世尊，了佛，了世间第一尊贵的圣者啊，伊意思就是安尼一头来咧，诶，如果那是一头安尼翻译出来，咱等人话来念时，会念个较怪怪淡薄咯，清楚不？啊，所以问题就爱学大家猜啦，伊真正是无想的念法咯。特别呢，咱也是也阿摩来讲呢，阿摩是较准淡薄咯，哦，阿摩就较准淡薄。特别那上个巴黎哦，巴黎话呢，啊，你未看到讲呼叫人喊人滴做这个行为咯 ，OK。特别在滴这个动词，在滴这个 verb 里边，阿比瓦的咪瓦人在讲啊，这个是我做啊，我定咧啊，我是做这个 action 咯，我做这个行为咯。所以但是你在滴这个阿摩的翻译，参等人的翻译，我人未使讲无放这个十亿落来咯，我未使无放咯，还是爱我人未使无放咯。如果是这个十亿都无放啊，咱去念的点声真正怪了咯。咱只头讲十六的 Buddha， 他们十六，到底这个阿摩的字里面，还是到底等人字里面，咱看不到嘛？十一时候他们去做这个定力，清楚不？到底到底巴黎话里面，咱会看得很清楚。这个 verb 就是我伫做咯。特别到底阿摩里面等人字里面，咱看不到我啊，他们伫做，但是你无帮我，你根本就唔知讲他们伫做咯。所以大啲翻译点车，我人就爱扮我，还是扮爱咯？阿摩本是爱扮爱咯，特别爱呢，大啲即系巴黎语里面冇呀，冇呀。所以后面说我人爱加落去呢，就是我人爱学我啲念嘅点声呢较顺呢，清楚不？啊，所以即个就是爱学大家知。你说后面说我啊，大啲未来啦，大啲未来呢，啊，问题爱学大家知噶，后面说交俾。啊，到尾咱的这个咱的血的家是飘的飘呀，真正纯的这个血的家是到尾会变质呢，伊的管理的会变呢，因为加了马路的真正济人啊，真正少帮店家去研究，或者 original test 哦，真正少的人马路帮店家去研究这个巴黎佛经哦。你说呢？如果是无去研究巴黎佛经啦，我人干那依靠这个翻译的这个佛经来讲呢？到尾，伊个命令甲了走甲了去了咯。了使到尾啊，你会看到，大抵咱个未来啦。哦，大抵咱个未来来讲呢，咱慢慢会看到啦。咱个这个血个家事，伊飘个，伊纯个家事呢，到尾会无去了咯。啊，因为咱无爱去读巴黎经册嘛。了使这个是真正不幸啊，真正 unlucky 个物件咯。哦，因为巴鲁，尤其是咱爱真正去读这个巴黎经册，这个所在呢，除了咱去斯兰加咯，啊，咱去斯兰加，还是咱去缅甸，还是咱去泰国咯。特别唔是讲，斯兰加、缅甸、泰国，啊，有真正这个所在，
马路有诶所在本正有含了啦，你会去一个所在去读这个巴利经诶，这经册啦，这所在呢，马路大地的世间啦，会使讲真正少了啦。伊阮大地泰国听讲啦，曼德本听讲真正少了，哦，真正少了，啊，伊阮大地斯兰加本上，哦，真正有一个所在，咱去读巴利经、研究巴利经呢，这所在本是真正少啦。你所以你看，慢慢啦，慢慢落去啦。咱个即个佛教家是也飘得精啦，哦，纯个纯个家是呢，伊慢慢会无相去咯，会走形去了咯。所以这边问题就生活大家知咯 ，OK。所以你看，你若是拿即个按摩来了解来讲呢，哦，你会看到伊有加爱落去啦，特别即个呐爱细流咯 ，OK。所以你看啦，伊个翻译，到底咱个即个按摩个即个翻译内边呢，哦。I say liu 就是阿比瓦德米咯，哦 ，so the Buddha， so the Buddha 呢 ，actually 伊是，大地咱个巴利经内边，咱唔是 direct say liu the Buddha 咯，大地这边咱唔是 direct say liu the Buddha 咯，哦 ，so 如果伊翻译上 ，the Buddha who is the Arahant 咯 ，who is the Arahant the fully enlightened one and the blessed one 咯，如果伊完全个讲有。一无相咯，伊明伊量化有几间走起了咯。特别方面是伊人爱安尼款爱安尼款办哩，因为为了爱方便，伊人伫念的点啥会念到只顺口啊顺口啊。哦，你所以人就爱拿按摩的翻按摩的那咩得咯，来翻译出来咯。所以这个就是爱给大家真正了解啦，哦。你说下面说，我人真正鼓励大家，那是你人真正爱了解巴黎的经济的这艺术呢？哦，你人第二是会去了解 direct 咯，一头 direct 去了解，所以你咪去通过这个翻译出来去了解咯。哦，伊个真正无相的物件啦。OK， 所以这是顶礼的这个佛的经，哦，曼德顶礼拜曼德已经解释了啦。OK， 所以问题希望讲，啊，那是老人啊，到底拜几啊？或是拜几？建议是拜五，啊，拜三，啊，拜三是哦，无建议拜四、拜二的点钟，问题有解释了啦。所以问题希望讲，问题已经解释这个顶礼三宝的经的意思了啦。哦，希望讲老人memorize 啦，哦，老人爱记会记伊咯，因为这个是咱每一日爱做的工回来咯。OK。啊，这个顶礼三宝的经呢，是我人每一个人，尤其是讲咱是讲咱是南传佛教徒啦，这个是我人定要爱去记掉伊的，哦，咱就爱放伫咱的心内边，所以无论我人去到地边的点啥呢，哦，我人就会使拿出来念咯，哦，无论我去到啥物佛庵啊，啊，我人会看到佛像的点啥呢，哦，我人就会使念这个巴利顶礼的经咯 ，OK。特别呢，我能念这个巴黎佛经的顶礼的经义呢，问题爱好大家知呢，你爱对的，你爱在啲佛像头前念喺度，啊，你爱看到佛像头前，你该使念念咯，你未使在啲红光头前啊，啊，还是你在啲这个菩萨啦，因为咱当人佛家有菩萨嘛，观世音菩萨啊，还是其他菩萨，你要在啲咱的这个。啊，顶礼三宝的经呢，你未使在伫即个红光的头前啊，菩萨的上头前伫念去做，清楚无？即个念即个三宝顶礼的经呢，你干那会使在伫即佛像头前念念？因为我人是顶礼佛法性嘛，啊，我人是顶礼三宝嘛 ，OK？ 了，你若是在伫红光头前伫念，红光伊毋是三宝嘛 ？OK？ 红光毋是三宝。伊是无相的物件，了菩萨伊毋是三宝嘛？哦，菩萨伊毋是三宝嘛？哈密说，咱讲菩萨毋是三宝咧，因为伊毋是出家人嘛。咱去看咱的这个观世音菩萨，伊毋是出家人来嘛，伊是在家人嘛。你袂使叫伊是，你袂使当伊是三宝嘛？了红光明讲了，红光就是像个咱在家人安尼嘛。哦，咱袂使在滴红光头前去念这个经嘛，因为伊毋是出家人嘛。哦，所以这个念这个顶礼三宝的经呢，你会使在滴佛像头前，还是在滴出家人头前啊？你会使念的。哦，因为咱是顶礼三宝嘛，清楚不？
啊，了，这个就是爱知啦，这是咱的这个南传佛教这个风俗啊，咱的这个东南佛教这个做法咯，所以这个你就爱知咯，清楚不？所以你若是去到佛庵，了，你去念这个顶礼三宝的经，哦，了，你有当时人会问你嘛？啊，伊看到你伫念，所以你就爱知咯，你就爱知，哦。人哋问你时，你哋念下面，你哋爱知咯。然之后，你爱晓解释，互人知哦。原来我哋念呢个顶礼经，嘅意思系下面咯。所以人会解释互人知，安尼人听了，哎，OK 啊，真好啊。啊，人哋未讲要按咩思路啦，你看念啊，家己不唔知，安尼就只派死了咯。哦，那是怪道家啦，其他唔是佛教多。伊人问我人，伊汝人伫念经，伊到底伫念啥物物件？若是我人袂晓解释，安尼嘛真正歹势了咯，真少无。所以我人做物件，哦，尤其是咱对条不带家事，哦，咱去每一个行动，我人去做，我人就爱正清楚咯。到底我人伫念啥物物件咯？啊，伊命令我人爱知咯。OK， 所以落来呢，就是讲念了这个顶礼三宝的经了后呢。哦，我人就在爱念这个三皈依五戒了咯，是做无？这个是咱南传佛教这个风俗啦。OK， 了这个马路旁边好乱打打伊啊，旁边有开这个 live broadcast 的点声，有开直播的点声。我旁边达到传乱叫乱念这个顶礼三宝的经啊，三皈依五戒啊，了对三宝忏悔啊，这个呢，我人是爱。增加我人每一日的这个功课来，所以你人若是大地出来啊，你人会使登啊 morning chanting 咯，啊早课点声，啊未念经的点声，你人达到爱念的，了你若是有较有点声，哦，你人 evening 啦，啊日头落山的点声，咱叫做 evening 咯，傍晚啦，哦，我叫做晚课，咱当然话叫做晚课，所以每一道我人去做这个chanting的点声呢，啊对在家人来讲呢。啊，我人就爱念这个顶礼三宝的经啊，三皈依五戒啊，对三宝忏悔咯。啊，咱做了这个忏悔了后，啊，我人该来念这个经哦。了，这个经呢，就是看每一个人会晓念哈咪经哦。啊，了，侬会使 start 念经哦。都 before 念经一点钟，你人就开始爱做这个忏悔啦。前头我这个是程式啊，我这个是咱的这个爱做的物件啦。啊 ，start 是爱做哈咪物件咯，所以这个就是咱学会就爱真清楚啦。OK， 所以咱念了这个顶礼三宝的经了后，咱就念这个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桑布达斯啊，这个呢是大家本要念的啦。OK， 每一个南传会教导，你若是常常有去南传会阿弥呢，你就真正自然你要念南无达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桑布达斯啊，这个意思呢是真正简单会了解咯。OK， 那是你头前的，你了解顶礼佛的经的意思呢？了，你来到这边的点声，你就较赢了，啊，你就较赢了，啊。所以，曼德哥在和大家在讲伊的意思啦。所以后回你伫念的时，你马上你就在讲你伫念啥物物件咯。OK， 所以曼德那是下来讲曼德一头件，这个按摩来翻译和大家知。所以你会知巴黎的伊的命令更加准啦。但是呢，咱家等人来翻译来讲呢，是较无安尼准咯。OK， 所以大家这边呢，南无就是礼敬啦，礼敬啦，等人个礼敬了，阿摩就叫 homage， 哦 ，pay respect 啦 ，pay respect， 哦 ，salutation 不会使啦。特别大家这边呢，人也 homage 来做翻译咯。而且呢，这南无，你若是念南无达萨呢，而且你头前过一项物件的，这个是 respect， 这个是 now 啦，哦。这个是喊人的 respect， 喊人的 homage， 这边呢就是我人的 homage， 我人的 homage， 还是我的 homage， 特别大地巴黎话里面呢，或者我还是我人的，也使卖去念了，也使 skip 掉咯，也使放掉，一头念南无，所以你大地这边你会再讲，你伫念南无的点啥，你若是你家己一人念来讲呢，你就再讲我的 homage， 我的礼敬。啊，你就爱真正清楚，有一个爱了讲，马路我伫念南无，哦，这个是我的尊敬，我的 homage 咯 ，OK。特别那是我人一个 group， 我人一个 group， 大滴
大厅内边直接一佛友啦，规班的佛友伫念南无大沙。会点声，比如讲上高，我人出家人有，但是我人爱未识念经的时，我人本是白白念南无大沙嘛。啊，大雕平时，大雕平时，我人就爱马上在讲伊的意思是啥物呢？唔是我的好咩说，是变个我人的好咩说。哦，伊有伊的命令，大雕平就是讲我人甲了的好咩事。啊，了做一个就是爱在特别大雕巴里话呢。我人的一个家了是会使 skip 掉了，唔爱去念了。特别我人爱知伊的意思是啥物咯。OK， 所以大家这边是，你家己一人念就是讲，我那么我的尊敬咯，我的 homage。OK， 了大沙就是对伊咯，读心啦，阿摩就是读心啦，我的尊敬，何伊咯，我的尊敬是对伊咯，啊对伊啦，对伊就是这伊呢，大沙就是 him。Him 呢就是阿妹就是 Buddha 咯，啊，这 Him 啦，这 To Him 呢，伊呢就是啥物人，就是 Bhagava 啦 ，Bhagava 呢就是大地阿摩就是 The Blessed One 咯 ，The Blessed One 咯，了等人话就是慧世尊咯，慧世尊咯，这是等人的翻译叫做慧世尊，叫做 Bhagava 多咯 ，OK， 我等咧伊。我叫人是阿弥人，伊是阿弥，伊是慧世尊咯。慧世尊就是八加瓦多啊 ，the blessed one。了一个阿拉哈多，阿拉哈多呢，就是对，你的后面对有嘞，对有嘞，好嘞阿罗汉咯。那的他妈是阿拉汉嘛，阿拉汉嘛 ，OK。他妈瓦人的，他妈瓦人之以前瓦人两个阿比瓦德米，点声瓦人是两阿拉汉。或者是 action direct subject 都啊 ，action， 我做这个 action， 我来做这个行为呢，一头是啥物？一头对或者人咯，或者是叫做 object 咯 ，subject 啊 ，subject verb object 嘛，啊，比如话咧，咪是说变个是阿拉汉咯，都袂使阿拉汉多咯，哦，特别这个无相，这个是我的尊敬对伊嘛，对阿拉汉嘛，所以阿拉汉都是讲对阿拉汉嘛，所以比如 homage to。如果是要一个翻译来讲，后面读音南无大沙，了南无巴嘎瓦多，后面读 the blessed one 咯。啊，如按你看翻译，啊，如按你看翻译，如该清楚，南无巴嘎瓦多就是后面读 the blessed one， 了南无阿拉哈多，南无阿拉哈多就是后面读 the holy one， 所以你看到底这边一翻译就是变个 holy one 了咯，清楚不？伊唔是伊变个是 holy 嘅人啊，真正纯嘅人，真正好嘅人咯。哦，圣人啦，变个 holy one 咯。伊讲后面读 the holy one 就是讲南无阿拉哈多。OK， 了啊，南无萨玛三布达萨，南无萨玛三布达萨，就阿摩就是讲后面读 the fully enlightened one。啊，特别大啲阿。到底咱个滴咧阿摩个翻译内边呢，我人袂使点点放嘟嘟嘟嘟嘟个嘛，有我一头放后面嘟，了后尾是甲了上个嘟起嘛 ，the blessed one to the holy one the fully enlightened one 咯，啊，意思就是安尼咯，清楚无？啊，特别咱等人呢，咱看无着，咱真正看无清楚啦。我人一头就啊，尊敬伊，或世尊阿罗汉，真定真觉者啊，三藐三菩提咯。啊，伊意思就是安尼，所以后过呢，哦，你若是会再讲每一个意思呢，后过你念的点声，你就马上你就再讲啊，你伫念啥物物件咯，所以这个翻译物件你就卖去念了 ，OK？ 啊，这清楚不？这意思，所以慢点等你打早一个 live 点声，慢点有参大家讲，哦，这个南无大沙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三布达沙呢，伊会等。咱会使用伊是咱其中一个修三摩大善的目标来修的 ，OK？ 那是咱感觉到啊，其他的这个 meditation 啊，其他的善，哦，我人未讲修噶真正好呢，安尼我人会使拿这个南无大沙这个巴利语呢，来增加咱修三摩大善的一个 object 咯。哦，咱爱训练到我人的心啊，第两条，第。挖伫一个南无大沙一个巴利语内面咯，所以你若是有点点去训练，直直去训练啦，到尾你的心会调一个目标，
哦，如果是有睇到训练加三百六的这类心会调这类目标呢，安尼如就会谈到这类concentration咯，啊，如会谈到samadhi啦，OK，所以这类是真正好的物件来。所以我啦，那是会当拿这类目标来，当咱修行的这类目标来修来讲呢，咱就控制咱的心，哦，真正去掠掉这类目标，掠较快稳稳咯。所以如果是会掠较正稳来讲呢。 哦，愈坐落去一点钟来讲啦，愈的心就袂走咯，愈袂使讲，愈的心袂讲小当小西啊，啊，愈的心袂像袂讲爱困啊，哦，愈坐落去尔一点钟两点钟啊，愈的心就调这个目标咯。所以如果是训练到三百六坐落去啊，我愈的心会调这个目标啊，安尼愈后悔啦，啊，第尾一念的点钟爱离开这个世间的点钟，愈的心搁调这个目标来讲呢。 安尼，愈就去出示好所在呢，把线索是真正真正关了咯，真做无，这个是互大家知啦。所以，拢莫看无起伊无物件迄种，哦，伊是一种一种个好个大妈来，好个坏，哦，互人个心去注意个，哦，特别呢，一种个修法啦，哦，咱是当时是讲修行的一个目标。 控制咱的心去掠这个目标来讲呢，伊是到尾呢，伊会互咱去出示好的所在尔咯。哦，特别伊袂带咱去涅槃啦，啊，特别赢过真正真正侪人无去修咯，真多无，所以这个就是愈爱训练的，哦，愈爱训练的。有但是咱看到目睭真正侪这个啊泰国伊人有加这三摩地生，伊人叫愈念不多，特别好咧呢是开真正简单啦。 真正简单咯，哦，如果是袂晓念，真正长个经，如果是念不多，本会使。伊咧，迄个本是另外一种个法，将伊个心控制伫注意这个佛号，或者佛个名内面咯。哦，就训练伊个心到底好个大妈好病咯。你说变个伊个心袂走哦，你说一句人若是伊点点烦恼济济啊，哦懊恼啊，痛苦啊，哦惊啊，这个惊好个啊。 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直直去念这个南无大沙咯。啊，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来讲啦，哦，如果你是一生的功夫够不好啊，你嘛是一头去念这个南无大沙，巴嘎瓦多阿拉哈多三藐三菩提咯，你直直念啦。哦，你若是会来讲啊，你就是对这八转啊，八转的人家的，人本是念阿弥陀佛嘛，然后伊人本是家人去念阿弥陀佛，念南无观世音菩萨啊，哦，伊人嘛是家，特别伊也没得想的。 伊也没得想的，哦，是讲伊这是咱转会加是，诶，这个启动一个修行的方法咯，是互咱的心去注意这个好的大妈尔咯，啊，如若是爱来讲呢，你嘛去买一条念珠咯，你去买一条念珠，啊，你嘛一边念这个佛的名了，你一边念一道，你弹一条，念一道弹一条咯。 哦，伊连珠有，但是有上加有，唔知几了啦，一百空白了，还是唔知几了，我无用啦。哦，一百转伊人有高丽人，加一了连珠，安尼你的心，加无安尼延招啦，清楚无？啊，这个本是咱其中一个修行的方法啦。所以你爱背起来啦。所以你若是会背起来，哦，你直直念来讲，你的心加无安尼乱咯，哦，你会卖较清啊。所以你若是真正属加烦恼的人啊，哦。 真正搞上当上西人啊，啊，属个懊恼的人啊，啊，这个是真好的方法哦。啊，乱叫乱借钱呗嘛，所以嘛，用这个方法去修你的心哦。OK， 所以我能念了这个南无大沙巴嘎瓦多了后，落来呢，我能就是爱念这个三皈依咯，哦，三皈依咯。所以这三皈依呢，啊，本是真正应了解啦。OK， 应了解啦。 所以，看啦，咱一头是念这个啊，不丹沙拉南噶查米啦，哦。所以这个本是咱爱看到是喊人去皈依呢，就是我咯，巴利话叫做阿亨啊，阿亨。所以按照特别十日，咱无看到吗？不叫人，咱无才叫看到。特别到底伊个 verb， 伊个动词，我人有看到咯。所以伊个这个做的action是啥物？就是噶查米。 噶查米咯，所以噶查米呢，到底咱个翻译内边呢，就是讲我去 ，I go， 我去啦，我去啦，噶查米，所以阿亨噶查米就是我去咯 ，OK， 所以我去这边呢，我人就去不丹沙拉南
啊，我去的边个，你看伊个 grammar 无像咯 ，OK， 你看我大滴人个即个大滴人个即个翻译，把啊即阿嬷个翻译来边者 ，I go to refuel in the Buddha， 啊，阿婆是 I go to the Buddha for refuel， 啊，伊你看伊翻译点啥，伊个 grammar 无像讲法咯 ，OK， 特别呢大滴即边人个一头看到啥物呢？Gachami, Gachama 就是我去啦 ，I go 啦，啊，我去这边呢，我去皈依。沙拉南就是皈依咯 ，refuel， 啊，皈依什么人？皈依 Buddha 咯，所以我去皈依 Buddha， 啊 ，direct 啦，一套字节翻译就是讲，我去皈依佛啊 Buddha， 咱去皈依佛啊，意思就是安尼讲，加应了解咯 ，OK。特别你看，咱等人话了，就是讲皈依佛啊，皈依佛呢啊，比较简单啦啊，只要咱等人个就一头前有字皈依佛，字就无放出来咯，也就是讲皈依佛咯。特别正把你个命令内面拢讲我去啊，个怎么就是 I go 啊。特别大滴翻译，大滴咱等人翻译出来无意义数，特别等人阿嬷翻译有出来 I go 咯 ，I go， 哦 I go。就是噶查米，哦，了皈依就是沙拉南，不当皈依佛咯，我去皈依佛，清楚无？所以阿贵路去念就是不当沙拉南噶查米，阿路就在讲阿我去皈依佛咯，了落去总是相应命令咯 ，OK？ 达曼沙拉南噶查米，我去皈依佛，这个佛等到曼德白讲过了吗？哦，这佛就是啊，不当所讲出来的地经咯，所以。所以不大讲出来的经，不大讲出来的一类法，你是真法咯。哦，所以把这个真法，曼德国在里卖大家一下，讲这个真法，今日的不大所讲出来的这个法，不是不大给列出来啦，不是的不大做出来的 ，OK？ 啊，一是隔我出来的法咯。哦，这类法的不大今日咱看到一所讲出来呀。哦，伊已经大有名了喂。哦，无论不大有地，还是无地啦。无论咱相信还是无相信啊，这个法已经大滴在六道轮回了喂 ，OK？ 但你今日咱无这个，因为咱无修行嘛，所以咱无了解，咱未 enlighten 到伊咯，咱未领悟哦，这种嘅大妈咯，所以得不到伊修行修加关了，到尾伊领悟伊觉悟咯，伊觉悟哦，这种诶，这家了种种嘅家事是安怎嘅，你所以伊讲出来咯，所以因为咱不达伊家己觉悟了，伊讲出来的这些话呢，哦，因为伊是通过咱不达的嘴讲出来的，所以咱就当讲是讲不达的大妈咯，不达的结晶咯。而且你这结晶爱会记咯，是得不达伊觉悟了，伊了解了，伊讲出来，了这个大妈已经大有名了喂，哦，无论咱相信无相信，伊本是大有名了喂。像个啥物呢？生老病死，清楚无？无论你相信无相信，已经大好平了喂。了无论不达有地，不达有出现，大滴这世界是无出现，大滴这世间，这个法本是已经大滴好平了喂。清楚无？像个无常的法，哦，已经大好平了喂。唔是讲不达出现了啊，不达去做出来，唔是，已经大好平了。特别还没说，我人未去了解，因为我人无去修行嘛。哦，我无去觉悟，我无去 enlighten 嘛，清楚无？但不但伊修行，伊修加，到尾伊了解，伊领悟，伊 enlighten， 哦，种种个这达玛，你算伊讲出来，互人知咯。了，伊讲出来这达玛是实在物件，哦，伊是伊唔是过去个物件，伊本是唔是未来个物件，伊就是安尼款个，伊即法尔如是，伊就是安尼款个。达玛就是大地一边了喂，哦，伊无过去，无未来。你所以，咱卖误会讲，咱个不单个家是5500几年前，差不多5600年前，真正济，尤其是巴鲁时代，真正济人，伊人讲，哎呀，咱个佛教家是已经5600年前个物件了，过时哦，未用了喂，啊，有安尼款个人认为讲，咱个佛家是已经5000几年前个。这家是马路的时代未用了喂，特别你那是好好去研究咱的佛家是，伊所讲出来种种的这个法啦，你会看到讲，因为马路国家会用个，
更加会用过。你算真正啦，大地马路会点声，还是未来的这点声啦？干那咱的火会敢是会救到人呢？会救到人未去做恶呢？听到无？会救到人会去做好，会救到人去修行，会救到人去谈到做阿罗汉呢？了，你未使讲伊归时，咱火会敢是未归时的，因为这个唔是。这项物件，唔是一个人做出来，唔是人举一出来，伊未过时的，伊无像个咱个世间个物件，人做出来嘛，像个咱个电脑啊，咱个车，咱个厝，有咱个桌椅，搿了物件，因为是人做出来的嘛，所以这种个物件会过时的。你看咱个电话啊，滴滴过时，滴滴无像个，哦，咱个电脑啊，咱个电视机啊，搿了物件，电器物件，厝啊，你看滴滴过时的，滴滴换壁灯呢。因为这个是人做出来的嘛，知道不？这是人做出来的。那咱的火会干是嘛？那伊未过时，然后生老病死会过时无？过去本是安尼款的吗？马路本是安尼款的啊？未来时本是安尼款啊？生老病死，咱讲这个时钟会正法，哦，真理 ，the true Dharma， 生老病死，伊是未过时的，想的。咱的贪嗔痴，咱的垃圾心，过去本是安尼款，马路本是安尼款。那是我人无修行，我人无爱去追求这个脱离生死轮回。未来我人本是安尼款的，马路我人生地有，啊，我人超宽有。但比那是我人卖去修行，我人卖去拄着这个无好心，到底未来我人本是上一个必定的。你说，你看有的人哦，一人生下点啥，生地歹吗？啊，咱举一个，比如来讲，啊，生地差，歹生地吗？哦，生下点啥，哦？在培养起来了，了马路一般是超派性地嘛，脾气坏嘛，了那是伊无爱去修，无爱去拄着这无好心，未来本是想的，因为伊活到一百岁本是想必定的。哦，咱有真正侪超款的吗？咱有真正侪无好的必定的吗？特别咱那是无去通过，无去用咱的血甲是去修去改变，了咱的必定是未变的，咱的必定是无变的，未变的。特别咱若是了解，咱去用，哦，咱去修，了，咱的必定就会变吗？清楚无？啊，你说这个就是爱互大家知讲，大致咱的佛的教示内面呢，无一项物件，无一项佛菩萨所讲的这教示呢，是佛菩萨解出来的，解了唔是佛菩萨做出来的，啊，是讲佛菩萨看到，一因生一果，一因生一果呢，你说一讲出来，特别这是。真实的物件来嘛，现在无说咱今日尊敬的，就是尊敬迄个法，尊敬迄个正法啊。咱去尊敬迄个了好的达嘛啊，咱去尊敬。所以意思就是安尼款咯，现在无。所以如果啊，大致这边是讲，噶啥物我去皈依，沙拉人就是皈依，了达嘛就是法咯，我去皈依法啊，这个较能了解咯。OK， 了落来是三康沙拉人噶啥物？啊，这个就是三康，三康就是啊、出家人啦，哦，Buddha是咱佛教的头嘛，伊是做头嘛，伊是 leader 嘛，哦，了伊有伊的家事，了通过伊的家事，了伊谈到一帮的随从，一帮的 follower， 哦，了佛帮的 follower， 哦，咱当然话叫做伊的弟子啦，伊的弟子，还是伊的 disciple 咯，哦，所以。伊个 disciple 就叫做僧康啦，叫做僧团咯。OK，the community of monks。而这里，比如咱是讲 community of monks 啦，特别大滴会在是点啥，包括 community of nuns， 查甫出家人，本是会使叫做僧康啦。哦，本是会使叫做僧康。特别比如咱个南传佛教教士内边呢，哦，这个啊查甫的这个僧团，查甫的僧康就无需要嘛。所以马路有诶就留落来就是打波尔咯，特别无论安怎办好，我人若是念这个三康沙朗人个加密呢，我人就是皈依解了佛世对了佛世尊出家迄个出家人咯，包括过去时诶马路诶，还是未来啦，清楚无？总之我人皈依解了是参迄个出家人有关系着咯，有关系着诶啦，哦。你说我每一个人出家人呢，我人是代表一个僧卡啦。今日你布施给我呢，你真正你我人有念这个布施啊供养的经吗？
所以大家讲，因为经，我伫念的点下，我人是讲，愈去念，愈念，做念这个经，愈是供养和三卡，供养和三卡咯。所以你这波斯的物件，加了是和三，波斯和三卡，愈唔是波斯和曼德一人啦。曼德，曼德建议是一个出，虽然是一个出家人，但比未使讲是三卡咯。啊，但比我人会代表。会代表你建议供养和僧卡，我人会使代表僧卡去接受你的供养咯，清楚无？啊，这个就是咱南传的特别的所在咯。所以建议你去做皈依，哦，你爱会记，你唔是去皈依一个曼德咯，你是皈依过去时的未来阿巴鲁的参未来的些僧卡咯，哦，因为伊这大地这边的伊个内伊个艺术内边，伊无特别帮哈密点声的僧卡嘛。伊干那帮僧康，僧康啥啦？咱个加密，伊个意思就是讲包括三世的僧卡咯。哦，头前个本是相，不单啥啦，咱个加密，你唔是去干那皈依一世的不单吗？就是萨迦牟尼佛吗？无吗？你那是念不单啥啦，咱个加密来讲，你就是去皈依过去马路的未来世的这个佛咯。哦，你就是完全做佛的地主了啦。你那是念解了来讲，不单南蛮三康沙拉南噶，前面你念解了来讲呢，你那是念解了来讲呢，你就是已经变个三波地主了。啊，你那是干那念不单沙拉南噶前面，你买念其他，你干那是佛的地主呢。哦，啊不，你念南蛮沙拉南噶前面，你是佛的地主。啊不，你念三康沙拉南噶前面，其他头前路行，你买去念，你是变个是出家人的地主呢，你唔是三波地主。所以咱佛教内边呢是讲三宝嘛，佛、法、僧嘛，哦，不单三，南蛮三藏啊，这个叫三宝。所以你念这皈依，念了这三个来皈依啊，你就是叫做皈依三宝了咯。所以你是一个三宝的地主了，三宝弟子了。OK， 所以这就是爱斋啦。所以你念了这三皈依了后啊，你就未使洗刷来了咯，啊，你就爱做个像个唔是普通的人了啦。OK。诶，这里呢，关于这三宝呢，那是我人去正正去研究这个佛经内边的解释啦。我人会正正看到是阿咩物件呢？大部分会带一点声啦，佛世尊在时一点声呢。佛教人那是爱皈依不大啦。啊，伊唔是讲都得不大了，还是阿咩无了解阿咩物件了，伊就是去皈依无诶。正正在滴人诶巴利经册内边啦，曼德家己有注意到啦。啊，有注意到讲，佛教人伊会去念这个三皈依啦，就是讲佛教人啊，伊听了佛经了后，伊了解了伊家念，啊，伊家念这个皈依佛。你说大滴，咱个佛经内边哩，我来会看到真正一个，不但在世点正，会拄到真正一个外道教的人嘛？哦，先生是人，唔是佛教徒来，哦，伊人是跟哪教的 ？OK。了到尾呢，伊人神圣，真正即伊人神圣拄到不达个点声哦。伊人袂晓讲尊敬不达，袂晓讲respect 个袂。伊人本是上个我人伫外口啦，哦拄到普通个人安尼款啊。伊人袂晓讲师傅啊、合掌啊、顶礼，我人无个。伊人本是当家人是普通人安尼款来讲话尔个。啊，有个伊讲 hello 啊 hello 啊，伊叫我人 hello， 伊毋是讲慢啲，伊毋是讲叫师傅个。啊，上个我有代志出去。我去爬山也是啊，伊人有咧，唔是佛教徒，但是伊拄到曼德，点声，伊唔是叫师傅啊，伊唔是叫曼德，伊叫 hello， 啊，伊人就是安尼款哩，特别是 OK 啊 ，is OK， 因为伊唔是佛教徒嘛，哦，所以到底不单单点声，本是像安尼款哩人诶，真正侪，我甚至唔是佛教徒来，无了解，没有尊敬不带，了到尾呢，哦，伊人有代是个酸不带，啊，有代是人讲诶话讲。个酸掉不大，个批评不大，个跟criticize 不大，无好个物件个，哦。了，但是呢，人个不大就厉害，哦，伊无起哄个。了，到尾伊就因为佛教人伊 action 出来了嘛，哦。了，都不大特别有爱互伊答案个，哦，爱互伊知讲伊做行为是唔对个。所以真正济哦，因为伊人信心是啊，袂晓 respect， 袂晓尊敬人个佛世尊，所以人讲个话真正有代志啊。有批评啦，有 criticize 啦，哦，特别的不单咧，到尾是去纠正伊哦，去讲互伊知讲伊去解释啦，去解释，哦，伊会错咯。所以通过的不单去解释，
伊也唔丢会做法了后，了一人就马上，一人就清楚了，一人马上就领悟了，一人马上就再讲，哎呀，我做错了啊！所以一人就再讲错了啊！一人马上发出一个感恩的心咯。哦、啊，真正这大家福建人看到真正这个外道界啊，一人马上就发出一个感恩的心咯。所以人马上就再讲错了啊，马上再讲啊，不但会讲是真好，所以人马上就讲，伊人爱皈依佛咯，爱皈依三宝了咯。所以大家真正在经册内面，咱会看到啦。那不但每一道都就一个人讲经讲了后啊，后尾呢，佛教人呢，啊，何不达道掉了的，到尾伊就讲，不但沙拉人噶加密，达曼沙拉人噶加密，三看沙拉人噶加密。所以真正呢，我人皈依三宝的点啥呢？是讲我人已经了解真清楚。不达的家事是虾米？我人不达是虾米？伊的家事是虾米？伊出家人是虾米？咱了解清楚了，我人家去皈依，咱家去念这个皈依的。啊，或者是不达带下点声啦，特别白露的点声无了啦。哦，白露的点声是变个一种的普通的做法了咯。哦，无论你是了解佛法，了解三宝，无了解啊，你来教我人的回案，你就是念三皈依尔。哦，尤其是咱有阵时咱做法会的点声有。啊，真正这唔是会教导的啊！伊人是讲在讲，哇，今日这边有发挥啊，有真正这出家人啊，啊来接受供养。伊人是 simply 啊来做达那尼啊，特别伊人唔是真正三宝地主，伊人无了解是虾米的啊。特别因为对着咱的这个 tradition， 咱的做法呢，我人就爱阿未使是，我人就爱大家念这个三皈依哦。特别真正这伊人唔知念虾米的，真好笑的。特别这时代的变化，咱无变咯，哦，咱未解释清楚嘛，哦，咱解释清楚啊，嗰个发挥就未行了嘛，所以变啊，把路念这个三皈依个概念是变个一个意识尔咯，变个一个意识，真正这会有人唔知滴念虾米个，伊人家讲会知讲啊，把路是念三皈依，特别真正命令伊人唔知，像个他妈曼的讲个，不但三人个啥物啊，三看他妈。啊，三看三人个，啥物？你去问青菜一个会友啦，伊就无了解，伊唔知虾米嘢，伊讲是念三皈依尔，清楚无？所以我人学会咪学教安尼款望望咯，清楚嘛？所以问题希望讲通过问题啊，即边阿姨内边啦，问题尽量安排点声哦，来向大家解释啦。希望讲哦，你伫念的是虾米意思咯？所以后过人去问你点声啊，你他妈伫念三皈依是虾米意思？不单是虾米意思，三人人是虾米意思？个啥物是虾米意思？啊，你会解释吗？安尼，咱未老亏咯，咱个未歹势嘛，明白无？啊，希望讲到底这个几难名，这个问题，这个来会帮助到大家了解这巴利经的意思啦。OK， 希望讲有帮助啦。所以落来呢，啊，我人头头妈话是念不单沙拉人个赞美，达曼沙拉人个赞美，三看沙拉人个赞美嘛，对不？特别呢，我人到底咱个会家是内边呢，我人爱念三道咯，爱念三道，所以我人就爱把路落来就是念第二道啦。哦，第二道就是讲，六地音比，六地音比就是第二道 ，secondly 啦，阿么叫做 secondly 咯。特别咱等人就叫再三皈依咯，过再做个，过再两个道咯。哦，你说六地音比就是第二道，你不但杀了人个赞美，路人他妈已经在意数了咯。第二道我去皈依佛咯。了六地音比，他妈杀了人个赞美，第二道我去个赞美我去。沙拉人皈依达曼啊，法咯。你看伊个么多头兵个，多爱多头兵来念。哦，第二道了，你爱念个加密沙拉人达曼啊，你爱多头念个，多头念个。OK， 了落来是六地音比三看沙拉人个加密咯，六地音比是第三道啊，第二道咯。三看沙拉人个加密，我去皈依出家人咯。啊，你就念了这个。三句话，三句话，这个巴利经了后，了你就是各在皈依三宝了咯。啊，你各在皈依三宝，是讲各在皈依啦，第二道啦。了，大抵咱佛教内面呢是爱念三道咯，哦，爱念三道。所以念了三道了后呢，是根分了啦，根分你是三宝地主了咯，是讲根分了，你念三道了啊，就根分你是皈依三宝了咯。哦，所以第三道的意思是讲达地音比咯，达地音比不单沙拉能噶加密咯，达地音比达曼沙拉能噶加密，达地音比三看沙拉能噶加密。OK， 所以把路到底这边的路爱 A 记那个字就是六地音比参达地音比，六地音比是第二道，达地音比是第三道。
So amor ni si kita terli lah, kita tahu lah terli lah, okay? Tapi nang tengang ni i huang ni si jing, zi gui i fo jing, ah, dia boleh tahu lah, liao liao lah, okay? Ah, lu kau tu i jing jia bo xiang i huang ni lo. Lu na si ai tui, na si lewa ai tui tiao Pali keng i huang ni jing jia guai lo. Di satau hui gui i waki, ah, lu na si ai ni kau huang ni liam culai jing jia guai guai lo. 清楚不？第三道法归依瓦起，第三道啊，出家人瓦啊归依瓦起。如果是按按你看大咧翻翻译来讲啊，哇，念了正开开啊，正乖乖咯，哦，正命令正乖乖安尼。所以你得爱夹，你念爱念爱念等人的，你就爱夹等人的伊个美德咯。啊，自归依佛境，最归依自归依自啊归依法境，归依身境。啊，你念了较顺咯。你念了是，他顺了，伊命令不大都有病咯。OK， 你要等阿摩伊是 ，Thirdly I go to the Buddha for refuge， I go to the Dharma for refuge， Thirdly I go to the Sangha for refuge， 安尼款咯。特别如果是在巴黎的命令呢，阿摩等人都免去念了的。OK， 请走开，问题是办公桌已经清楚，把路啊，顶礼三宝的经，三规的经，都已经清楚了。OK， 这是你大家爱做的 homework 咯。我大家一早起啊，你得要念 before 出门啊，你得要念到啦 ，OK？ 而且你话人大家一做这 morning chanting 啊，还是 evening chanting 啊，我人是常常去提醒我人，而唔系我人家己是三宝地主呀，清楚不？啊，因为我人无念来讲呢，我人就会慢慢会离开这三宝嘛。特别这个是大地人的这个南传的做法，哦，咱南传的佛教一些风俗，我人的做法是讲。我人爱达达意，会去念咯，还是早起念，还是 evening 念咯，表示自己念一道咯。哦，你会买个袂离开三宝嘛？哦，特别呢，啊，大抵咱个南传的会家是内边呢，我人无想个八转安尼咯，我人无想个八转的会家来做法咯。啊，了会家八转会家个家是呢，你那是爱修持三皈依，啊，伊人就爱安排一个点声，请真正一出家人师傅来，了到尾你家来念这三皈依哟，清楚不？啊，特别这是八转呐、啊。了你念了这个，你参加好嘞三皈依的仪式了后，了伊人就有出一本的册给你咯。啊，伊人就出一本的三皈依的册给你，就证明讲你已经皈依三宝了，你是三宝地主咯。啊，这个是八转了咯，清楚不？特别在咱个南传呢，我人无特别安尼款去安排去。以后你做三皈依咯，我人大大一，你大大一爱念的，无论你是来做，真正来讲，你那是爱对个真正做来讲啦。哦，你来到咱个南传佛庵呢，你就爱做啥物？你早餐 before 早餐，你做你就爱念哦。还是 before 阿未做这个下晡餐供养时，你就爱念的。这是咱等人个，咱这个南传佛家这个真正个做法啦。OK， 啊，那话每一道我人。包括路人去请完出家人啊，去念这个经啊，归往路亲家归往了，归往了啊，啊，路叫往去念经啊，爱做供养啊。Before 做这个家了物件时，我人常爱路去念这个三皈依的，哦，这个是咱的做法咯。所以下面点声，哦，有出家人，路去请伊去做单啊，也好，请去念经也好。啊，我人常是爱路人去念三皈依的，所以。大抵咱南传诶，这个做法呢，伊无讲虾米点声，无讲特别安排一个点声，互咱去修三皈依。特别大抵八转呢，伊人是一道念诶，啊，伊人一道去参加迄个三皈依诶仪式，了到尾伊人就免去念了诶，啊，伊人就免去念，因为伊人肯分讲，伊人有一本册了嘛，伊人上个有一本诶 passport 了嘛，肯分讲伊人是三皈依三宝地主了嘛，伊人已经皈依了嘛，清楚无？啊，特别诶，当如果伊到尾伊会未记，还是未记啦，唔知啦。哦，特别大抵咱诶南传诶做法呢，哦，你大大伊有念呢，你是会记掉咯，你会记掉啊，你就是三宝诶地主咯，你是皈依三宝诶人咯，清楚无？所以你卖看未起这三皈依这巴黎诶经哦，你那是大大伊有去念啊，可能到尾点啥，你爱离开世间诶点啥呢？哦，你会卖过去会去念这三皈依诶。知道不？
可能来死念请哈密本无当无想了，可能来去念无当沙拉人噶扎咪，达曼沙拉人噶扎咪，乱那款念落去，愈死愈就是去好个所在了喂。啊，愈卖看袂起哦，愈卖看袂起念一个巴利经个一个三句伊个命令，伊个经释，愈卖小看伊无物件咯。可能伊是，可能伊会变甲咱地尾个救命草咯。救命草会好听哦，伊是咱地尾一个心去掠掉一个好个达曼。所以因为咱个心来去掠掉一个好个达曼呢，我人死个点声呢，我人就袂去无好个所在了吗？哦，因为汝个心地归坏归生嘛，啊，这是件好物件咯。所以汝会使去点达达伊啊，跟一个点声去念啦。OK， 这是对汝家己个感觉是真正好个咯。OK， 卖看伊无物件啦，清楚无？啊，所以汝若是无去听人解释呢，汝是等于是无物件咯。哎，而且你有诶，伊有诶，有但是上个慢点，家己本身有但是啊，未节省呐，哦，有但是坐了爱困呐，还是有但是坐了啊，我有真正坐上来作乱呐，所以有但是慢点就无节省了咯，哦，但是慢点就转去念这个三句伊，啊，有但是会用啊，哦，诶，我先去念不单沙浪个个扎咪，达曼沙浪个扎咪，三看沙浪个扎咪，我变到我伫节省个点时，我无爱去管了。特别我去控制，我先去念一个三句伊个经啊。At least 呢 ，At least 伊会帮助到我个心无走无去拉三心嘛，无去烦恼啊。因为我个心 still 在滴三宝边啊，在滴一个好个头马位嘛。所以你点两个叫训练来讲啊，了你个烦恼就无了咯。了你念卡出声淡薄啊，你念卡出声淡薄，了你个困本会无去了咯。清楚无？以前好容易啊，你若唔知呢，哦，问题有阵时有容易的，哦，有阵时啊，哦，无物件做啊，无去关心的时，我本是会念的，念这个三句伊的，真好个。At least 啦，咱个心无四散走嘛，所以咱也是，哦，出何路啊，惊伊嫁啊，何大伯人嫁，何某嫁啊，何阿人嫁，本来啊都卖去懊恼，啊，卖去懊恼啊，你袂节省，袂要紧个，你念啦，念这个三句伊个解啦。哦，你嘛袂念经吗？经正长吗？哦，你嘛念这三皈依个三皈依咯。啊，把你慢点，互你知了吗？三皈依意思是啥物？你念时就无想了咯，清楚无？你去念这三皈依，明明你知了吗？哦，你去念时无想咯，你直直念，直直念，伊在直直起来了咯。你在呀，伊会欢喜，会起来咯。啊，你会清了吗？啊，你去念三宝，啊，你就无烦恼。啊！你去念，你会惊伊；你去念，你会查甫人；去念，你会查某人；你去念外口的物件；你去念这高位十九的物件；你烦恼，拉三心气，直直去，未困啊！直直去念外口的物件，念惊伊的物件，念家伙的物件，你会心未清哦。你若是点点去念，你会惊伊，伊个会起哄啊！你若是常常去念，你会查甫人，伊个会起哄个你，念直直念直直拗拗拗，唔知拗啥物啊！伊个会起哄你，哦啊！你查甫人常常去拗，你会啵，伊念你会啵，伊本会起哄。你看，你去念人，你去念惊伊，伊会起哄。特别你去念三宝，伊袂起哄。啊！你直直念三宝，你会心直直清，直直清。啊，死了你会去好个所在，特别念头个时，你死个时，你念条三宝，伊带你去好个所在，出世去做安公神明，做对来做人。啊，你若是爱死个时，你去念这个，去念你会惊伊，啊，去念你会打破人，啊，去念你无好个，去直直你念去闹懊恼心，去无欢喜心，死时去无好个所在，多惨！啊，你去念你会惊伊，去念你打破人、查某人个时，出来人个时。啊，去念，你个咧无，我咧怨仇人个点声，你直直念，你个咧无欢喜心，直直去，我咧迄个心地直直去，啊，时时去做阿修罗去，啊，去带你去念这个，这普通个人，惊伊加了忌讳加了，伊无好你心清，死了时嘛去无好个所在出世咯，清楚无？啊，莫去念这个物件。念三宝啊，三宝袂起哄诶，你大声念伊本袂起哄你诶，啊，你大声念够好啊，你会心够清啊，袂乱啊，无好咩？哦，做卖看伊无 ，OK？ 啊，这个是三皈依念好时候，清楚未？清楚了吗？了落来呢，
如果我们了解这五界的佛教，所以在这里南庄的佛教教室里面，如果了解这五界了，我就是三宝地主了嘛 ，OK？ 要做这三宝地主，你就爱参普通人的无相了，我就啊，如果买，如果咱买两了三皈依了后，哦，咱是三宝地主了，特别咱的这行为做出来，参与的普通的人无分别的，安尼就改了咯，安尼就相随人了咯，清楚不？啊，我咱皈依三宝了，啊，我咱是三宝地主了，我咱的行为就爱无相了咯，啊，我咱就爱做好人看了，哇，你看我是三宝地主。 啊，我行为就无相了咯，所以大家咱个会家事内面呢，哦，第一基本呢，哦，这个五种的道德，我人爱有咯，哦，就是咱叫做五戒咯。所以，你念了三皈依，你特别爱对这个五戒咯。你买念了三皈依是三宝地主，再过去杀生、去杀鸡、去杀鸭、去拍棒、去杀狼，安尼就相随人了咯。互人看到讲，哎呀，你看咱学会的人。 皈依三宝人，皈心观的恶，皈去杀人，皈杀有生命众生，啊，杀鸡杀鸭，哦，有你个死去拍板，互人看，哦，拍板，哎，乱回家的，啊，杀生是未使的，你如果拍板的咩，啊，互人问一下变恶狗，呵呵，呃，把你真正侪人讲回家，讲无杀生的嘛，哟，无杀生的嘛。 啊！特别，你杀生，互人看到，男者、女，你话，哎，你回家，啊，未使杀生的，你伫做这杀生，啥物事？啊，你歹势，无面，互人讲，清楚无？啊，你爱互人学，你爱互人知讲回家好无好？你得爱对这个五戒，啊，你得爱做这个五戒，互人看。啊，我无杀生，我无偷窃，我无邪淫，我无讲骗话，我无骂母，啊，人看到，哎。 哇，这不错啊！回家未歹啊！哇，会听讲你人未杀生，安尼生世世间就世间的人就平安了，因为你无杀生，家里的生命未受伤嘛。然后我参你，我不无惊嘛。然后我明家你杀我明家你伤害我嘛，因为你有这个道德嘛。啊，我参你，我就安全嘛。你和我一个安全感嘛。 啊，无啊，有哟，你无解啊，二里哦，参照你唔知几时，你会来偷掉我呀？你参照你啊，我几时啊，你唔知偷掉我物件，阿弟打哪哪，你唔知几时偷掉我，我的镭啊，我的电话，我的物件，哇，参照你这无解，人家二里啊，这危险呀！如来我的厝，我搬家，唔知你会偷掉我物件无？哟，无解人阿咪搬会做嘛？对不？啊，无解人阿咪搬会做，特别人今日是佛教徒了。 哦，我咱就爱有这个这五种的道德嘛，所以有五种的道德，哦，他们参路也 feel 到更加安全，哦，人参到路伊免惊，伊无这个恐惧心，伊免惊你伤害伊，啊，所以头一项你就是爱做是啥物，哦，你了解了，你袂使去做，你做可能偷偷做，呵呵呃，怕万买大啲人头前人头前去做，啊，下水人，知道不？ 啊，所以巴罗哩曼德来解释哦，大家在讲巴那地巴达维拉曼尼斯卡巴达萨玛迪阿弥到底是阿弥意思呢？啊，你咱就爱知哦。特别呢，大地这个翻译来宾啦，大地咱等人的翻译，像这个阿摩的翻译呢，就加减无像哦。OK， 唔知乱看会着哦。头一个呢是巴那地巴达。 巴那地巴达是伊是大地人的巴利语内面的，伊是有两行字合起来的，伊有两行字合起来的。头一字呢是叫做巴那，巴那呢，正正大地人的这个巴利话的意思呢，就是讲有穿开的，会穿开的 ，those who blend 啊，或者物件会穿开的。 大地人的普通话来讲，就是有生命众生咯，有生命物件咯。OK， 巴那，像个像个咱伫修这个呃，伫修这个弦，叫做啊啊，注意喘气嘛。哦，安那巴那，安那巴那，安那巴那萨蒂，有无？有一个字叫做安那巴那，安那巴那，安那巴那就是喘气的意思咯。安那就是无喘气咯。 安那巴那伊的意思是啥物呢？
无喘气参喘气咯，乱在乱了这个意思哦。无喘气，安那安那班那安那就是无喘气，班那就是喘气。无喘气参喘气就是阿咪呢？你inhale， 你吸气一点声，你喘气所有一点声啊，就叫班那咯。啊，你就班那，你喷出来，你气出来时就是无喘气咯，知道吗？伊叫做呼吸嘛。所以无喘气就是讲，你会气出来时，你咧唔是叫做喘气啊嘛？你喷出来就是叫做无喘气咯，知道不？所以安那班那啥的，就是讲，你的这啥的，就是啥物？叫做 mindfulness， 你会注意的心，你会请的心的注意，你会这个啊喘气要出要出，就你所以这叫做安那班那啥的啊，这是另外一种的萨玛达神修法啦。那比大地这边你问的介绍，你这个大地这边班那意思就是讲有生命的。有会喘气的 ，OK， 会喘气的。所以到底这个世间会喘气的是啥物物件呢？就是人哦，人会喘气的吗？对不？了会喘气是啥物呢？禽兽咯，禽兽多的众生咯，知道不？今日我人会去杀生的，我人会去杀人，杀的物件就是杀人还是杀禽兽了吗？对不？了按讲是闽南是无材料去杀伊啊，龟神噶了，我人无材料去杀掉伊嘛。真少无啊！特别在滴咱个会家事内面咧，注重是啥物呢？是讲我人未使去杀人，未使去杀我哋众生在滴禽兽道个啊！伊人有喘气个哦，因为加了禽兽道个众生，伊人有喘气个嘛？真少无？你说伊人有鼻腔个，有鼻腔个啊，有鼻腔个众生啊，啥物事？我按只鼻腔，我按加了禽兽嘛是有鼻腔个嘛？知道无？我人鼻腔是用来喘气的咯，啊，无鼻腔啊，未喘气的嘛，知道无？这是在滴禽兽道众生，像做人的做人内面，咱会看到，这鼻腔正正伊的功能，哦，伊的方向是爱喘气的嘛，啊，咱无喘气，咱就死了嘛。你所以在滴这边是班啦，就是讲有喘气的众生，哦。Audio constantly stop tonight.唔知咧，我这边是无事啊，可能嗰边老赖有问题。OK， 所以这边咧问题是，学大家在讲，把你头一项行为，我人未使做嘅，就是讲我人唔去伤害嗰啲有生命、有喘气嘅众生。所以大家这边伊嘅命令正宽，包括人，包括禽兽，你所以帮本事咯，会叮当嘅啊，嗰啲有身躯啦。加了有身躯会叮当的，就是有生命的咯，知道不？梦本是伊有身躯，伊会叮当吗？就是伊有生命啦。可能梦本有喘气啦，但比咱唔知啦，知道不？加了会禽兽道的众生，伊就有喘气啦。是讲伊人的身躯细嘛，所以人的鼻腔啊，伊人喘气的嗰个物件较细咯，但比咱要材料去了解嘛。所以有身躯会叮当的，就是有生命。所以嗰啲物件，咱未使去破坏伊，去伤害伊，明白无？你使啦，你使咱个拍板未使就是安尼咯。因为大啲咱嘅血液家事内边，板本是有众生嘅，一般是有生命嘅，蜚虫啊、飞虫啊、insect 啊，加了细细物件，咱认为讲伊是无物件，特别伊是有生命众生嚟。所以大啲咱血液家事内边呢？哦，咱无管伊是无管伊个身躯有大，还是无管伊个身躯有细，总之伊个叮当，伊个飞来飞去，伊个身躯会走来走去，就是伊有一个心大条病，伊会喘气，然后伊身躯会走来走去，所以这种个物件叫做有生命众生咯。所以我人做一个佛教徒，那是我人是念了三皈依个人啦，三宝地主呢，我人未使去做一个无好个行为。啊，这个就是，你说真正坐个咧无了解佛法的人，伊看到我人恶佛人啊，哇，乱甚至恶佛恶家走火去了，恶家真正极端了，哇，这个未拍，那个未拍，这个未使做事，那个未使做事，啊，伊人无了解嘛，明白无？你有个人更加惨过，伊讲啊，哇，我人无去做事，这个蜚虫啊，这个飞虫啊，咱无去拍死这蚊啊，哇，伊人愈来愈济。啊，伊人有真正侪理由诶啦，哎呀，特别咱无通卖去参与讲加济济啦，
真多无往分别去解释，互伊真正清楚啦。伊人平时无去了解规个道理时啊，你爱去参讲真正济这物件，哎呀，袂讲个啦。伊人把你个真正济人，那你爱参讲真话真坎坷啦。你说咱个不单个讲是啥物，咱家己去了解，咱家己去对念啦。哦，因为了不单伊哈咪说爱我人安尼款做呢，因为伊看个真清楚了。我人每一个人去做咧行为，去伤害到咧有生命的众生，哈、啊，咱去破坏掉伊的生命，做何伤身故伤呢？我人是做到恶了的，我人是做到恶了的。啊，你去斩草啊，你去破坏这个树桩，你去破坏这个无生命众生的无生命物件呢？了，这个是无恶咯，这无恶，真正无。特别咱去上吊咧，有生命咧就无想了啊，这个就有感冒了。所以，忽咧众生，忽咧有生命众生，我人去上吊伊，人去破坏掉伊个生命来讲呢，哦，伊那是大部分伊是普通的人嘛，所以一点就是无感染的啊，一点就是无感染的。所以伊爱死的点啥，伊无感染，伊揣着忽咧爱报复的心，爱报仇的心死。了，到尾伊会因为伊揣着迄个报仇的心来死。了，说伊会歹哦，伊心条条变，讲伊爱报仇。了，到尾呢，这个人，这个众生呢，无论伊是人也好，禽兽也好，肥虫也好呢，伊真正自然伊就是伊变个是我人的敌人，伊是变个我人的 enemy 去。了，说得不到伊看到一点，伊看到一点，哦，我人每一人下面是有安尼款安尼坐这个 enemy。咱叫做元亲债主啦，阿摩叫做karmic creditor 是无元亲债主啊。咱普通话就是讲敌人咯 ，enemy 咯。所以你看我人就是去做着安尼款的无好行为，伤着有咧有生命众生。你说，即咱在伫咱的生死轮回内边，我人今日有消应啊，有敌应来做来破坏我人来做，加我人未清，因为即个就是。咱过去做着迄个无好业哦，咱参对方结着无好缘哦，所以变个我人的这个生命在滴生死轮回内边就变个无顺去了咯。你说哈咪事，咱们不但就爱我人去卖去做着这个无好的行为咯，因为伊爱我人谈卖谈着真正侪迄个敌人呐、啊，卖互俺谈着真正侪 enemy 冤亲债主咯。OK， 所以这个冤亲债主啊，哦。伊会砸教我人，做教我人啊，真正坎坷的。哦，了，万得白讲过了。有但是这冤亲债主，我人做死有咧，有咧有生命终身的。哦，伊有可能伊倒转来，哦，伊的缘倒转来做我人家己的爸母啊，做我人的囝儿，做我人的大伯人啊，做我人的出家啊，大伯人、查某人咯。啊，伊会变教我人的亲人咯，我人的亲人，我人的 relative 咯。啊、哦，那是安尼款来讲呢，安尼我人嘅生命就也苦咯。你所以咱看到大地白露这世间，咱会看到咯。有咧是伊个翁是点点去多做伊啊，拍伊啊，骂伊啊。了有但是伊个某啊，是伊黄秀人啊。了有但是伊个囝儿啊，有但是伊爸母，我你会看到哦，家己亲情哦，家己亲人诶，安怎安哈咪说安尼黄秀诶啊？特别在滴佛经内边有讲到真清楚，即、這个就是伊人的缘归其实就是无好咯，啊，伤害互相伤害，了所以把你只是来做人的事，白白来对结咯，搞对立咯，来和你无清咯，啊，了所以他们说的不但卖忘去做掉即个无好的行为就是安尼咯，哦、啊，即、這个唔是不但记忆出来的就，这是不但看到，哦、啊，曼德白讲过了嘛，你不但伊无是说讲话。一看到哇，这种的行为会让一个人啊谈到真正一个无好的缘啊，无好的因果，无好的人哦，就不知这道理了。一领悟了，一看到，一了解了，一就参我人讲，乱干了就爱对这个啊，卖杀生啊，是帮有对路人的感觉是真好的，路人对路人无去伤到。乱个无，这个干嘛了啊？你说我人就爱啊，有听经，我人就有了解咯。哦，原来还没说我人未使杀生，
原来是有个道理的，清楚无？我直直看经录个在哈密说的不拉叫我卖杀生，原来有伊个理由大有病个。啊，你看经济录个在，哦，你无看经济，你养无了无杀生，哎，细细只物件呢，太细嘛，无哈密，无人看到，本表，话你一人拍死板，无人知。特别感冒无像你讲无人知，啊，你做好做后面人知个。啊！伊奥多米蒂个伊有了个，伊拉大有朋友个，所以你卖少讲哇，无人看到不要紧个，我拍死不要紧个。啊，你嘛 try 啦，啊，因果你家己因果知尔嘛，啊，因果知啊，你家己知啊，其他人唔知。了后叫好你众生，互你拍死伊知，啊，伊无帮你耍个，清楚无？所以一个时候，你再讲伊个命令咯，班纳意思，清楚无？了后另外一个字呢是阿蒂巴达。阿蒂巴达，巴纳蒂巴达，伊是两个字合起来，伊是巴纳 plus 阿蒂巴达。阿蒂巴达，这个阿摩叫阿摩意思叫做 destruction， 等下话叫做毁灭，啊毁灭，就是破坏啦，哦，做毁无去咯，叫做毁灭啦，叫做阿蒂巴达，阿蒂巴达是伊是另外一个 meaning 来。所以努力而起来，所以这个是讲啊，有生命的毁灭啊 ，destruction of life 啊，伊个意思巴纳蒂巴达呢，正正伊个命令是啥物 ？destruction of life，OK， 清楚无啊？意思，然后维拉曼尼呢，维拉曼尼就是讲未使做啊，禁止哦啊，咱等下叫做啊禁止。那阿摩呢？阿摩叫做啥物呢？refrain refrain refrain from refrain from ok 然后斯卡巴达呢就是伊个law 就是咱叫做 religious rule 啦伊个 law 啦 ok 然后萨玛迪亚米就是大地咱个阿摩尼呢就是叫做 undertake 咱个华语呢是叫做承担啊。你算下到底这边啊，我人看到是啥物？德布达参与咧宗教个教是无相，宗教教是呢，一般是有讲 thou shall not kill 嘛 ，OK，thou shall not kill。所以到底宗教个教是内面呢，伊是啥物呢？伊是一种个 order 来。伊是一种嘅命令 ，thou shall not，thou shall not， 啊，你未使做，你未使做，伊是一种嘅 order， 伊是一种嘅命令，啊，伊是别路未使做 ，thou shall not kill。特别呢，你那是 go deep 啦，你那是去研究更加深呢，哦，伊人有啦，伊人会使睇禽兽嘅，啊，即皇家嘅家事啦，有咧禽兽，伊人会使睇嘅。我故事，我到底印度读册时啊，我有参照嗰个佛教嘅嗰个人啦，哦，我是同学来啦，是 friend 啦，还是 student 啦，所以但是我人有讨论中啊咧啊伊嘅家事，参我人嘅家事物件咯，所以我就问人哦，你人嘅佛教啦，哦，会使杀生哦，伊讲有咧禽兽，伊人会使去睇嘅，啊，伊人会使去睇嘅，啊，对伊人来讲哦。嗰啲睇嗰啲禽兽无罪嘅，无信嘅。阿咪说呢，伊人讲，伊同我讲啦，因为嗰啲禽兽呢是伊嘅阿公做出来给人食嘅，啊，你所以阿公特别做出来嗰啲禽兽，给人睇了来食嘅，你所以伊人会使睇，你所以伊人无罪嘅，伊人无恶嘅，无讲无好嘅感觉无嘅，啊，这边就是无想了咯，啊。特别咱佛家来讲，这个唔是不达做出来，唔是阿公做出来的，这个生命，今日有生命是伊个伽玛做出来的，哦，伊人会做着禽兽，伊个无好个伽玛做伊出来，所以变禽兽。特别呢，我人未使去睇伊个，啊，这边参其他个宗教个家是无相咯。你说到底咱个佛家是内边，今日有生命个众生，咱未使去睇掉伊，去伤害丢了个。你说不大的家事，我系 feel 到较关定啦，较关定啦，因为伊会包括家里有生命，终生未使睇嘛，知道无？你说大地这边呢，咱个不大的家事内边呢，
无讲 compulsory 咯。The Buddha 无 order 我人去做咯。The Buddha 无讲 thou shall not kill。The Buddha 无讲咯。真正无伊无讲。特别呢，大地巴利话内边呢，我人看到什么？伊讲 samadhiami。samadhiami 是讲你家己去 undertake 呢，你发心，你去对呢。啊，你卖对不 OK。你说大地人的这个会家事内边呢，我人唔是求到虾米？教条主义啊，教条主义，阿摩是应该叫做是 dogmatism 嘛，就应该是 dogmatism 嘛。有咧宗教呢，伊人是教条主义，所以伊人宗教伊人所讲的咧物件，你未使做是未使做了的，啊，未使做了的。特别大地人的佛教内面呢，哦，伊唔是教条主义，来你了解你去对。特别你了解你卖对，你的代志，你的代志，啊，你会使卖对的，你卖对，因为咱的会家是来讲的家是无相，是讲你卖对，你就爱去准备去打伊的后果咯，伊后果咯，伊离少是虾米，你就爱准备去打咯。特别你有对来讲，你会打伊的好因果咯，你无对来讲是，你会打伊无好因果咯。你说得不到呢，伊无白我人哩，伊是互我知伊个果啊，你对你谈虾米，伊个果是虾米，你无对你谈伊个果是虾米，啊，伊互我知呢。你说你家己去 decide 咯。你说大地人个血家是内面是讲，咱个命运是大地人家己手上呢，命运掌握在自己手中 ，life in our own hand 呢。今日你知这道理，你爱对，你对，你卖对是 OK， 得不到袂讲。punish 路的，就不能讲，别讲一起红路的，别，这不是不参不，你对不对参不到无关系的，你对这界不对这界呢，参我人出家人本无关系，参你的亲戚朋友跟你无关系，是参你家己感觉有关系呢。你说你爱对，你就对，卖对 ，is okay one，is okay one。特别今日咱发心讲，咱做三宝地主了嘛，咱讲咱爱学佛了嘛，所以我人就爱。爱发出个心，讲我得着爱安得得意咯，爱对咯，爱承担咯，爱承担这个无好、这个好的行为咯。啊，你所以讲叫做 samadhiami 咯 ，samadhiami 就是讲爱安得得咯，爱安得得，正正意思讲爱安得得，我承担，啊，我爱打起来，我爱去做，记住无？你所以伊个动词，伊个 verb 就是 samadhiami，samadhiami 就是aham samadhiami， 我承担。啊 ，I undertake。你 undertake 哈咪物件哩？是卡巴丹，是卡巴丹。我就是爱承担，我就爱去做这个，做哈咪？爱去对这个哈咪哩？是卡巴丹，是卡巴丹就是改，就是咱个这个佛陀所讲出来这个道德的行为。改呢，那是咱个普通话来讲呢，是道德的行为来咯，是咯，伊是道德的行为咯 ，moral behavior。啊 ，moral behavior， 所以你得爱打起，你得爱接受起来，对做这个有道德行为，啊，了这个有道德行为是啥物呢 ？vera money， 就是避免 refrain， 就是讲卖去做，避免去做。咱等下话叫做节制，节啊，季节的节，制造的制，节制就是讲 control 啦 ，under control 咯 ，OK。我就是打起来这个有道德行为，所以这个道德行为是啥物呢？就是 control 掉，卖去破坏有生命的众生。啊，一路就爱多头边看，所以规个命令你能清楚了吗？有蛮多解释真清楚了，规个命令了吗？清楚不？所以你念这个巴利经的时啊，你在讲巴那提巴达维拉曼尼是噶巴兰萨玛利亚咪啊，就是讲我爱去打起来这个。我爱去对这个有道德行为啊，卖啊，避免卖去做到有咧伤害有生命众生啊，安尼款呀。所以你看，真正爱 direct 咯，一头翻译出来的意思哦，无简单咯，真无简单咯。所以我人讲啊，是讲也对人话来讲是啥物呢？我愿受持不杀生戒呢咯，啊，安尼就简单啦。但比真正伊的命令唔是安尼简单咯，听到无？啊，蛮得希望讲咱了解啦，哦，了解伊几个命令咯。啊，你爱拿一个纸写起来啦，
OK， 来夹子后再写起来。啊，如果是未记来讲，你当看重播咯，你看里边个再去写起来伊个命令啊，了你个会知嘛。哦，你点点念时，你会知了，你免去念这个翻译，翻译物件但是未准的嘛。哦，所以咱做一个三宝地主，你念了三皈依五戒呢，哦，这个头一项有道德行为，咱就爱对咯。哦，你咪念了三皈依，人在讲你是拜佛的人，哦，佛人你过去杀生啊。啊，有影，互人笑甲假，拍甲老气啊，互人看袂起咱个回家事。特别人唔知，哎，这里不但个家事，伊是无白我人做个，我爱做哟。我人也是爱做，我人爱对，我人就互人个名声好起来，咱个互人看到咱个回家个家事真正好嘛。所以我人会不会帮助到咱个回家名声起来咯？特别我人也是卖去对这个界来讲啦，头一界咱肯定要去杀生啦。我人会做好。咱会互人笑，啊，咱个会互人看袂起咱个佛教咯，啊，咱会看互人看到讲，伊个佛教嘛是无虾米物件，啊，你看这个恶佛人、拜佛人嘛是杀生，啊，咱就互人笑了咯。所以无形中啦，无形中啦，哦，咱唔止互人家己个名声无好，咱个会影响到咱佛教名声咯，清楚无？所以咱若是做一个佛教徒，做叫三宝地主呢，哦，若是我人做出来这个行为啊。影响到咱个佛教名声来讲呢，安尼就真正自然咯，咱个佛教伊就袂旺起来咯。啊，伊真正伊确实是袂旺起来，因为人讲佛教根本就无虾米。那你看，我叫佛人嘛是安尼款个白灯，嘛是叫杀生互人，嘛是叫杀生拍棒啊，种种个即个无好行为嘛是叫做。所以咱变个对佛教无信心了嘛。你讲佛教好，特别你看咱，我叫佛人安怎，学着虾米物件，所以伊真正大影响咯。你所以大地咱个会家是内面有讲到真正有讲到真明哦，大地未来啦，过真正久会点声啦，哦，咱个会家是到尾伊有影有影，大地世间无人爱接受，啥物事呢？因为咱个即个会教导啦，哦，咱所讲咱会教导啊，该了做个行为呢，完全是参不咱个家是完全是无相哦，讲一套做一套咯，所以做家真正济，到尾个人啊对会家无信心。了，到尾回家就安尼看到倒去了咯，啊，这个就是伊其中一个原因啦。大抵咱个佛经有讲到咯，有讲到安尼款个原因，回家会倒，因为我人学佛个人啦，咱所讲个佛教徒啦，无对戒咯，无对了菩萨所讲个这个戒咯，去修咯。你说做个菩萨啊，回家个名声无好，到尾人无人无有信心个，伊会提掉信心。你无信心咪，伊人就你信心就袂起来咯。你所以我人每一个人，包括阮出家人，包括阮在家人，我人有咧role 啊，有咧角色，我人伫扮演诶，伫 play 的 role 啊，真正重要诶。所以回家旺不旺，就是看我人学会人，互人回教导诶做法咯，清楚无？所以建议慢点解释啊，三皈依唱头一界咯，慢点解释，互你人知了啦。所以因为点些关系，我们这今日就介绍到这边咯。所以嘛，在拜个，嘛在拜个，应该我们这尽量安排点些啦。OK， 啊，到底这个 FMCO 的点些内边，我们这尽量安排出来，了介绍让大家知啦。所以希望讲到底 FMCO 这点些内边，路人有物件学啦，啊，路人有无了路人的点些啦，哦，路人会来了解会快，这是安排好路人，然后把握啦，然后也路的。叫个点声来学物件啦，哦，唔系学路人拍算点声 ，OK， 所以嘛在咩应该是有 continue 啦，会继续，哦，继续，问题也未解释了个即个其他个巴利经个 meaning 啦，所以落来呢，啊，我人就来 start 啦，来 start 念即个下关个经、忏悔向个经啦 ，OK， 希望讲今日问题解释即个，咱所念个巴利经个意思，希望讲会帮助到路人啊，哦，会了解到底。各地这边会了解佛的家事是虾米物件，会对老人，会好人对这佛的家事了解更加清楚啦。伊嘛会帮助到老人啊，慢点时阵，慢点责任来啦，去做一个责任啦。OK， 所以落来呢，咱来白白念这个下关经，到尾咱来白白回向啦。所以把老万大家加这个虔诚的心，咱来白白念。伊达咪达曼萨瓦南阿萨瓦卡亚瓦哈赫多，以我闻法之功德，使我灭除心中诸烦恼，
Idami silang maga pala yana sa pachayo ho to 以我受戒之功德，使我获得道果的智慧。Idami punyang nibbana sa pachayo ho to 以我一切善行之功德，使我证得涅槃得安乐。Imina punyakamena mabe pala sama gabo satan sama gabo ho to Yava Dibana Padiya 以我一切善行之行为，愿我永远不遇愚之人，常遇善之事，直到体证涅槃。Imano Punya Bhagang Sabasadanang Dema 愿我们所得的功德回向于一切众生。Sabe Sada Sukhi Hontu 愿一切众生常住以安乐。Idami yati nang hoto sukita hontu nyatayo Idano yati nang hoto sukita hontu nyatayo Idambo yati nang hoto sukita hontu nyatayo Itawata cha amei Sampadam punya sampadam Sabe dewa sabe sata sabe buddha Anobudanto萨巴三巴迪西迪亚以此获得及累积的功德回向以父母亲属往生亲属冤亲债主一切天神一切众生一切非见众生一切生物愿他们共同来分享我的功德愿他们永远欢喜这一切的成就萨度萨度萨度啊如来让如来让让来白白登的三波白不长心生Imaya Dhammano Dhamma Padi Padiya Bhutan Bhujemi 礼敬佛陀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等礼一拜 Imaya Dhammano Dhamma Padi Padiya Dhamma Bhujemi 礼敬达摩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等礼一拜Imaya Dhammano Dhamma Padi Padiya Sangham Bhujemi 礼敬僧伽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等礼一拜 Imaya Dhammano Dhamma Padi Padiya Mata Pitunam Bhujemi 礼敬父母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等礼一拜Imaya Dhammano Dhamma Padi Padiya Acariyanam Bhujemi 礼敬导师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去向涅槃等礼一拜如来呢恰接受曼德的祝福曼德好让大家一个祝福啊Sabe diyo viva jantu sabarugu vina sato mate pava vantarayu Sukindika yuga pava abiva danasite sanicha Buddha pachayino chataru Dhamma vatanti ayu vannu sukhan Balam bhavatu sabha mangaram rakantu sabha devata sabha bhutano bhavena sada sati bhavantote bhavatu sabha mangaram rakantu sabha devata sabha dhammano bhavena sada sati bhavantote bhavatu sabha mangaramRakantu Sabha Devata Sabha Sankhanu Bhavina Sada Sati Bhavantote Sadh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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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Monday I chan taike gong good night yao So Monday I will chan taike gong good night at yamcha Monday go tai kamun taike la哦，也去乱个宝贵个点下来看曼德这个直播啦，哦，来听曼德解释这个啊巴利经个意思啦。所以，因为路人就来看这个曼德个这个这个直播啦。所以，无形中路人就大家照着曼德个心，搁在有发起来啦，会继续继续啦，哦，会到底这个 Facebook Live 这边继续向大家解释这个佛个教示啦。
所以曼迪就将曼迪建议这个好的好事的这个所谈到的功德啦，哦，来参大家分享，希望讲曼迪这个谈到的功德呢，啊，会到卡丘到鲁人的早淡薄谈到这个圣人的这个地位啦，啊，到卡丘鲁人的大致修行上无阻碍，到卡丘鲁人早淡薄脱离这个世俗轮回啦。所以大家这边曼迪先和大家在，因为曼迪的福建话唔是讲真正 expert 啦，哦，真正十八人啦。所以大家念经的点声呢，我人是无代表个这福建话来念啦 ，OK？ 干那个巴黎话、漳东南话来念咯 ，OK？ 啊，特别呢，我哋艺术当曼迪解释点声，都真正自然就了解了咯 ，OK？ 所以大家 good night， 啊，那是有机缘，马在我人国在都边啦，马在咩 ？OK？ 曼迪尽量安排马在咩？Okay, good night, I guess.